今天给大家做两款小面，快速分享一下，因为一款的内容太少了，刚好一次性教大家做两款，可以早上起来或者马上就去出门的时候，我们抓起来就能马上去做好的一个面。其实我做面的时候，就是家里有什么我就用什么。你看我今天是昨天家里买了一点点子，就一般我都会存一点点虾，还有这个我最近发现一个特别好吃的东西，叫做宋小月肉燥，我们做面条的时候放进去会特别好吃。这也是鼎鼎超爱吃的。今天我就做一款这个肉燥面和一个海鲜面。蒜苗处理一下，今天的姜我给它切成姜末，虾也是把它其实我想留一点点虾头的那个油，可以熬汤用，有四只虾就够了。如果大家家里面没有这个虾或者没有这个蚬子都可以，看家里有什么。我就是教给大家一个方法，虾开背可以去一下虾线。 OK， 好了，前面的工作就准备好了，我们先那个锅里煮上水，另外一边我们就可以做汤的那个部分。锅热了，先虾油进去，姜和蒜末块块的翻炒香，然后我们就把这个蚬子放进去，不着急放一些其他的配料啊，我们就先点一点这个酱油，之后我们先小火把它盖一下，先把那个蚬子把它做熟，等到蚬子的那个盖打开就 OK 了。这蚬子已经开口了，你看这我完全没有加水就已经有这么多汤了。现在这个季节黄蚬子特别特别的好吃，做面条来讲的话它会非常非常的鲜。好，这个时候我们就切水，然后把刚才的那个虾仁我们拿，让面汤煮一会儿的这个同时，我们刚好可以下面条了。这边锅已经水开了，我现在菜场买的压出来的那个面，这个面就会比那些挂面要好吃一些。因为我昨天晚上做了那个豆角焖面，所以就买的是这种细面，让它稍稍煮一会儿。看一下这边的，现在就可以调味了。这个海鲜汤就很简单，我们就先加一点点糖提鲜啊，就加一点点就好了，加一些盐，一点点鸡精。但其实已经很鲜了，你要看个人的口味。哇，很好吃！好了，这些汤就是 OK 了，虾头不要，把它捞出来就好。其实这个时候蚬子肉也很容易就从这贝壳里面就过出来了，我们就可以先把这个贝壳捞出来。如果想让这个面条好看一些的话，好了，面条就好了。我大概刚才其实煮了有两分半三分钟，不用过水了，基本上直接捞到面汤里就行。现在就可以把刚才做好的海鲜汤倒进去了，最后撒上刚才切好的小葱，这个芝麻加不加都可以啊。好，我第一个面做好了，快速的做第二道面。我要先煎一个鸡蛋，会不会很奇怪？但是煎了鸡蛋放在面里面会很好吃。锅好之前，我这个菜里面我会用一点点香菜，把叶子都摘下来，就只是要香菜的那个梗的部分。菜茎，是应该叫菜茎吧？其实就是提一个味道。刚才没有用完的小葱。OK， 开火倒油，先把鸡蛋煎熟。油不用特别热，在煎反面的同时，我们要先把这个酱油在锅里先爆一下，两勺酱油，刚才准备的这个葱油一匙，拿一勺糖，一勺水，在油里边先让它煎一下，就是把酱油的那个味道也煎出来，倒一小勺盐，鸡精。荷包蛋，这时候用上肉燥就可以，肉燥是不用加热的，其实就等于肉燥拌面。肉燥它本身它是有一定咸味的，面条本身的那个汤一定要注意，就不要太咸。加一点点这个罐头上的油，一点点油。好了，我的肉燥面好了，看一下，哇塞！哇，这是海鲜面和这个肉燥面，太棒了，看起来很像的样子。好了，现在我就要开始试吃我的海鲜面和肉燥面啦。
这个海鲜面是比较清淡的，这个蚬子汤底是精髓。哇，嗯，蚬子真的是超级好吃的，这款是非常清淡而且非常鲜的。尝一下这个比较香浓的肉燥面，肉燥面的卖相很不错哦，而且这道面里面我没有放肉嘛，刚好这个肉燥就是可以白肉的部分弥补一下。哇，太香了，哇，就是那种台式牛肉面的那个味道。哇，嗯，如果你喜欢吃口味重一点的话，我觉得这个肉燥面是超级超级推荐，非常好吃而且又方便快捷的两款面条，今天就给大家介绍到这儿了。嗯，好吃了。好了，拜拜，我要去吃面喽，拜拜。